GM 档转成 Denso 6轴机械手背的 PCS 档。那使用机械手背对一个纯以工业 4.0 做控制器的公司来讲，这是蛮重要的。那么可以解决很多机构设计的问题。所以6轴机械手背当初的目的也就是这样子，做自动化非常方便。那么在量产之后，它价钱节落，不管是4大家族或者是2线的厂，都或者是最新的台湾跟大陆开发的机器人，都做得越来越好。那么工业 4.0 也都做得蛮好的，基本上当然还是有点不足，但是勉强可以用。那昨天新桥大桥头的新桥业务特别过来到 B 公司来介绍他们推的协同式机械手背 UR。那么6轴机械手背他们推的是代理的纳智 Nachi。那我们特别让许承之许博，就是我们的渔船制造计划的负责人，然后张安华张博就是我们的豆芽机自动化的负责人，以及汽车钣金点焊平台使用6轴机械手背计划的吴贤志，那么一起来开会，那么谈得很愉快。那么时间我们就问了一个问题而已，也就是我们如果要突破使用最新的工业 4.0 来做的话，我们就必须要有 Roba Interface。 我们特别秀了我们的配合的法拉科提供的 Roba Interface。 那法拉科的 Interface 就等于直接取代了工研院的 MCCL 这个 library， 它可以使用 VC、VB、Visual Studio 的很多系统来直接写，它提供的 API 直接可以呼叫。那么怎么跟 Roba 的控制器，法拉科 Roba 控制器连接，怎么断线，那么以及怎么样下达 Join Mode、Cartesian Mode 命令 Roba 运动，做 Roba Can 或者是执行教导程式。那么 Encoder Current Position 怎么回馈，那么透过 Modbus 可以直接掌控法拉科的 Roba。 这是我们目前使用的法拉科 Roba。 那既然微风是陈淑丽董事长，是曹明和30几年前回国帮他做油压系统，所以曹博说他是全中华民国油压权威，因为新桥做了很久了。那最近才引入自动化部门，2块很大的部门。当然我也邀请曹博，那曹博在大陆不可参加，是蛮可惜的。
那 Robot Interface 有了之后，我们就可以直接使用现有的机械手背。那当然，新桥要击败这个4大家族，就像昨天讨论的，那么必须要上到工业4.0。那这一块他们目前是缺乏的。那当然要有 Robot Interface， 我们才有可能达成这个任务。那他们要回去找资料，然后再给我们做进一步的了解。言犹在耳，5点半他们才离开，已经都下班了。今天一早9点前，翔将曾先生就发来了报价，也是协和式机械手背，还有另外一支台商在大陆做的，叫做正威6轴机械手背，所有的操作行路，所有的，当然我们刚刚讲的报价，很好的报价都过来了，然后 Robot Interface 控制 Robot 的语言写得清清楚楚。那他给我们的这个语言跟宝源的提供的很像，就是所谓的所有的 if then else sin cosine， 就像一个 basic 的语言一样。那么包括各种轴机器人的控制，它都把你写得清清楚楚，指令很完整。我们刚刚讲了，凡纳科的这个基本的它就不写了，你可以用 VCVB if then else， 人家写的很完整的，它只有提供 API， 就是机器人的 API， 就跟 M7CL 很类似。M7CL 主要的控制轴卡来控制机构的，写上去就好了。那么程式语言就不要附了，那就比较新的做法。那它的6轴机械手背操作手册写得非常好，我研判不好意思，研判大概就是工研院帮他做的，因为他的模拟机黄黄的，跟我上次在张师大看到的那一只的模拟机上的机械手背做的一样，如出一辙，也就是不是很真实，颜色全都是黄的，整个机都是黄的那跟我们做的，我们是你是什么颜色，我过来我就是什么颜色，我们完全不帮你改，然后跟实际机是完全一样的。那这部分技术好像很多公司都想要突破，好像都还有一些瓶颈在。那翔将提供的正威的，它连工业4.0的人机都有了，除了我们刚刚讲的那个画面不漂亮。那么当然我们要做模拟，除了机器人之外，如果是工具机模拟，我还有铣床车床呢要放上去的。那如果是个自动化，我还有自动化的机构要放上去的。那这部分没有做完可行性评估之前，目前我判断可能是没有的。那当然就跟标准的工业4.0有一段距离。好，所以 Robot Interface 很重要。要有 Robot Interface， 我们就不需要输出了不需要用 Robot CAN 输出成各个法拉科的话是 LS 的格式，然后再漏进去，再放材料，再放胶，再放刀子，再做 calibration 再搁切。那旧的东西都会被淘汰的，我们直接控制，透过 Robot Interface 直接做工业4.0，那这是最新、最好、最方便的解决之道，可以做先期的评估，我们在需要做加工制造整个自动化流程的时候，那么
成为一个革命性的一个 contribution。好，那我们现在来用法纳克来假设是一个 Dancer 的接手背，那我们来做一个比较高档的 GM code 的转档。那它的 parts 的名称叫 Hammer 翻成中文是锤子啊。那怎么做？那么它比较厚，比较复杂，有粗切削啊。那我们可以完整的用一个6番的刀子，一个刀具路径整个割完，用正向的。那么路径是由 CMS 招式模具制造系统设计制造产生的。好，那我们首先一样的定素材尺寸。那素材尺寸我们是一个方形的小小的64×64×64啊，这是我们一个测试的一个工件。那放在 S 的1000 Y0 Z800，那么放在材料中间的一个工件。好，那我们 GM N 型码进来之前，要把它变成卡式坐标，然后选取 M3D GM 输入，然后在我们的 D CMS GAC Delta， 那么寻找一个 QHHR 点 NC 档，然后加进来。好，那么进来了，我们放大来看，您可以看到一层一层的粗切削，然后完了它会绕一圈，然后一直绕到最后面。那么粗好了之后，它就还会做精切削啊，所以它的资料很多。我们来看交导到了尾，它总共有36625行啊。好，那我们怎么样产生这个 PCS 档？回到主画面，使用 PCS 档输出，那么 extension 点 PCS， 那么档名 Hammer， 所以我们打 HM， 然后存的档的位置放在低槽 CMS GAC Delta。 好，那么输出存档。好了，一下我们就来浏览一下这个 HM 点 PCS， 进到低槽 CMS GAC Delta， 那么找到 Q 开头的 QHHR 点不是 Q 开头，我们刚刚是 HM 点 PCS。 好， HM 点 PCS 用 Word 把它开启。那当然跟上次做的 GM code 转档基本上是一样的，只是资料不一样。那么 Title HM Subman Program Using CAPPPS Take on Work Tool J1等于 J2等于 Change Work Tool Change Tool to Speed 25 Move P Add 1 J1 Speed 100 Move L Add P 然后一直到 Speed 25 Move L Add P SYZ ABC。 好，后面就一路到底。好，我们直接看最后面 Ctrl End。Move L Add P SYZ ABC Speed 100 Move L Add P SYZ ABC MP Add 1结束 J2 End Sub。 那么 PCS 好处就是它的 P SYZ ABC 跟它的控制指令写在同一行，那它没有分成两部分。
那像这么大的档写在一起，就显得比较精简，比较好辨识。好，那我们就把它抄在随身碟，或者用 Internet 传到 Denso 的控制器，放好材料，放好刀子，架好刀，然后 Run， 就可以把工件割出来。